却发现忘了这段旅程的目的，最初的贪图变成一路的荆棘，我是否还要走下去？回首你停在忽远忽近的距离，爱情是想抓却抓不住的东西，我总是身处无路可退的境地，拼命努力猜不到结局。做过以后才知道对错，许多的人分开以后才知道爱过，许多年少无知我们茫然的选择，剩下许多夜晚一个人辗转反侧，发现自己年龄大了矫情了许多，回忆起来后悔的事干过了许多，曾经在意的现在都看淡了许多，还有许多不舍也就放下了许多。